这样。哎呦，头发乱了，你看有没有？哈哈，好啦，我穿白色。哎，我拿错衣服了，等一下，我拿到另外一件自己的衣服，来，白色哦。那它的 logo 很简单，我给大家看，这边就是一个有 mark 都印在里面，你不用担心会啾啾。会痒痒，然后后面有 MAGS2 小 logo， 然后白色跟黑色差别就是字的颜色不一样而已。哦，我还要美美的穿衣服，这有点困难。美美的穿衣服要怎么穿呢？来，我讲，头先套着，甩一下头，然后呢，我现在穿着 M 号，大家看一下，你要屁屁遮得到有没有？不保，我这样穿内裤就很明显。那女生还可以这样穿，女生还可以这样子绑起来，有看到不？这样子，有看到吗？哎，我被你们看到肚脐了，你们要娶我？然后你如果夏天想要去海边，要里面穿比基尼，就像我这样，搞得就像穿比基尼一样。然后呢，你就这样子绑着。就可以冲下海了，有没有？就这样子就可以跑下海了，有没有？超方便，而且它重点它宽松。来，那这样，这样脱衣服不是比较美吗？可是我觉得这样脱衣服会手会打结耶。阿霞，晚上好，晚餐还没吃。我觉得这样脱衣服手会怕感，这样怎么脱得美呢？我看看，这样好难脱哦，是我脱衣服太暴力吗？等一下哦，我发现手要交叉脱得很美，好难哦，我只会这样脱，要这样，而且这件拍照超好拍。你们摄影师买回去给模特穿，你可以剪造型，然后这样拍，有没有超好拍？我真的觉得这件超好用，因为就很像男友 T， 很像男友 T。那你们可以买给模特穿，然后你们有摄影师拍照，买给 model 穿的时候，然后你可以叫他这样拍，这样有没有？是不是超适合？好啦。然后还可以这样拍，这样拍就可以露出他的小蛮腰。我没有小蛮腰，但是模特每个都有小蛮腰，你们就可以买回去这样。然后或者是这边可以把它剪短，就变这样，剪短。然后他奶够大的话，你们就叫他拍南半球，是不是？拍南半球。超方便的衣服，你就剪短，然后让它贴在那个点点上面，有没有？是不是？好啦，我来换下一件。我已经把所有摄影师想好，因为最近防疫的关系，大家都有够无聊的。对不对？最近防疫关系，大家都很无聊，对不对？大家都很无聊，来下一件哦。如果不喜欢黑、不喜欢白的宝宝，看这一件，我要穿起来咯。
我怕你们有没有色盲，来给你们看近一点。那、啊、这样看近一点，这样对比得出来是什么颜色吗？这样对比得出来是什么颜色吗？对比得出来吗？这样子比，这样子比太犯规了，看得出来吗？看得出来吗？看得出来吗？来，这个叫什么蓝啊？藏青。哦，我差点忘记它叫什么蓝，因为我一直觉得很想笑，我一直在拿内衣在比颜色，跟智障一样。来，我身上这件，来要公布答案哦，它是藏青色，藏青色。那上面的狗狗呢，就是小小家，小小家养的，就是我认养的狗狗阿比跟多咪，阿比跟多咪，有看到吗？这是藏青色，藏青色，藏青，藏青色。你看我的内裤，这个是黑色，这个是藏青，逛我，还是要这样看？这有看到吗？是哦哎，啊，这个是藏青色。好啦，来，哇，专业的脱衣服了。何谓专业脱衣服？啊，专业换衣服，好难脱哦！我不会很优美，我只会这样很暴力的脱。我脱衣服都这样脱，这样要怎么？阿嬷穿，阿公跳恰恰，所以阿公要这样。等一下，我要把袖子捞好。我把袖子捞好，阿公要这样夹在这里，然后这样，然后再跳回来，是吗？好了，我再穿一次。我今天主打的就两款，一款是基本款，噔噔，来基本款。基本款，那它的 logo 就在这边，很小一个， Made in Taiwan， Made in Taiwan， 100%纯棉，好不好？大家不用担心， Made in Taiwan， 100%纯棉。然后后面的 logo， 来，我转一圈，就这样。去猫说买给老婆穿，哎塞，哎塞。然后白色的，这样也很时尚啊，走秀。哎，我真的觉得这衣服好好搭哦，好时尚。我白色是穿 M 号也有，然后 XL 也有，它就这样。然后全部纯棉，不用担心。然后后面 logo 有没有？而且我跟你们说，你们一定要。如果有对白色有喜欢白色癖好的人，你们一定要买白色，一定要买白色，因为这件白色，我跟你说，我穿了很久。我的内衣哪里买啊？我的内衣，我的内衣呢？我跟你们说，我没有开刷卡，我好像没有开刷卡，因为有些人会担心刷卡。冯伟没有限本岛，就是那个其他像台湾以外的地方，台湾以外的地方，你们想买，比如说金门、马祖、澎湖、绿岛的宝宝们，想买的宝宝们呢，就是私讯小小，好不好？那我的内衣呢？想知道小小内衣哪里买，你可以私讯我，私讯我，我可以给你正确的位置。这内衣很好穿，而且我们 dancer 穿美背，哎，顿时卖起内衣来，不是啦。来，我要来换衣服了。海蛙老婆，有购买的问题的宝宝，等下可以下播私讯小小哦。
回去给女生穿，还可以拍照，可以这样拍，可以这样拍。冰冰，谢谢你，没关系，咬着，然后这样，跪姿有没有？然后或者是这样，然后或者是可以拍，可以拍，就是露南半球，你就拿回去把衣服剪短，刚好这个字的底下一条线，这样子。就可以有南半球，好不好？奶够大的妹妹都撑得起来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好不好？而且多大奶都可以装得下去，因为这个纯棉弹性超好。好嘞，熊乖吉尼亚，来再穿一次给大家看哦。一样 logo， 有看到吗？都很有时尚感，哎，真的，而且我觉得男生穿也超好看。谢谢冰冰帮忙维持秩序，感恩冰冰，谢谢冰冰。来，他除了穿得很时尚感，重点是很修身，很修身。现在的男生很多可能都是困扰着，我有一颗短发痘，但是我怎么找衣服？上半身都很合，可是发痘都还是捧出来，有什么呢？找不到一件修身的衣服。来，我跟你说，来我们家买衣服，你保证找到一件，你看起来别人会说，哎呦，你是不是瘦啊？你是不是瘦了？就是这样子，好不好？我们要穿衣服，就是要穿的让人家觉得你看起来好瘦哦。来。然后，如果你是一男生，平常我建议可以多带这个。我换别件给你们看，再换一次。我真的觉得基本款好好看哦，我的妈呀，真的好看到炸掉！来，基本款我穿 XL 给你们看，这是 XL 基本款哦，基本款很简单 ，XL。垮掉了，而且它的标签是这样子印刷的，易被 lucky 不会掉，而且它不会说你回家还要剪牌子，然后会痒痒的呗，弄呗。来，我真的穿到好热哦，你们可以看这样子，最后一件白色再穿一次给大家看。好不好？白色再穿一次，谢谢霸仙。啊，你们要记得哦，要购买的宝宝有任何问题，可以私讯小小粉丝团，私讯小小粉丝团。那如果说你们要购买的话，不用私讯我，就是除非不知道怎么下单，或者是海外的朋友，或者是外岛的朋友，不然一律统一到虾皮。到虾皮好不好去下单。那虾皮很简单，你们只要用 Facebook 就可以登录了，用 Facebook 就可以登录了，好不好？来，这件是 M 号，刚刚 XL 这件是 M 号。来，有没有？来，我穿一次给你们看。白色真的很好看，thank you.
对。